好了没？来看题目了。来，3除以7等于3/7。好，再来，错了，我不应该先写这个。好，3/7。来，错，你要先背1/7等于0点。14857。好，注意听。那3/7你要从1开始，2开始，4开始，所以你要从4开始，所以是0点。好，找到，写上去。好，你利用背的去找会比较快，不要慢慢算，懂了吗？好，你用背的。好，第1个、第2个、第3个，好了吗？好了没？好，一组几个？一组几个？6个，写出来。一组6个。一组6个。好，好了吗？来，那第37个呢？除以6，所以等于6组，再多一个，就是排谁？4，对，找到。会了吗？真的会了，会吼。好，下一题才是麻烦。我请问你了，有6组，一组6个，里面就是有4、有2、有8、有5、有7、有1，所以总和报27，所以有6组，所以你乘以27等于6、7、4、168。可是还会再多一个数字啊，而且是排到4啊，所以再把它们2个加起来，所以等于162。好，所以再加起来等于166，收工。看得懂？为什么乘以27？27是怎么来的？一组6个就是4、2、8、5、7、1这6个，懂了吗？你把它加起来嘛，会不会了？懂还是不懂？看得懂？真的懂哦。你有几组？6组什么东西？42857，会不会了？会哈。你就把一组加起来，然后乘以6组不就好了？会了吗？可是你不要忘了哦，多一个，谁？4加进去，会了。看得懂？真的懂？好，下一题自己来。这一题没办法，我也没办法，因为我也没有背，我只有背1/7，我没有背13。好，直接背，直接算，慢慢除。2除以13，0，别偷懒，考试没有计算机认命，不行，快点。你们有些计算速度好快，有些人真的慢半拍哦。好，你一直往下除，不够除就是变10倍，变10倍换成换成下一种更小的钱。好，不要冒出声音了啦。
除完了没？除完跟我一样的举手。0.153846，放，你有一样吗？有，放，好，这边都没问题，放，好，放下。所以小数除法你会了，好，所以我要写出来咯。0.153846，好，再来一组几个？写上去一组6个。写上去一组6个，一组6个，好了吗？好，那我问你了，来，你们回答我。好，注意听咯。余一第几个？余一是指余2、余3、余4、余5、余6，整除最后一个，会不会了？会哈，好啊，现在是问你第几个？来，100个除以6，好，4个，来4个，排给我，4个是哪4个？1，再来，对，好，所以8圈起来，好了吗？哪来的27啊？全部加起来27，所以乘27等于好大哦，432，这样就好了。要加这个1，要加这个5，要加这个3，要加这个8，所以全部好449，好449，好，完了，又新的了。好，快点，要去考试，我要赶快能多教就多教了。看这边，好，注意听哦，注意听，连乘就是连续乘，乘完的答案有一个名称叫做乘方，会不会？连续乘那个叫乘方，会不会？啊，所以，我举例子好了。你记不记得？举例子哦，平方。什么叫平方？什么叫平方数？对，所以你会发现就是连续乘，有没有？所以平方就是自己乘自己，好，写上去。立方呢？对，连续乘3次，自己乘自己乘自己。好，平方数我叫你要背哪些，你还记不记得？太肉了，98，太肉脚了。149、425、36、49、6，149、425、36、96、48、121、100、121、4、19、19、25、26、28、9、34、36、100， 400。625完，149、16、25、36、49、6、48、100、121、44、169、196、25、26、26、289、364、361、6225，对，所以来写149、16、25、36、49、64、81、100、121、144、169、196，对。好，不管，写225、256、289、364。好，总共有20个，一定要背熟。为什么要背熟？我跟你打赌，如果错了，你升上国中，你再回来找我，我屁股裤子脱下来给你踢。对。如果我讲对了，我裤子脱下来给你亲。我跟你讲，
迟早，你上国中，你们国中老师一定会叫你记。如果你不记的话，后面有很多东西是不能算，毕氏定理不能算，然后呢，乘法公式不能用，你会有国中有3个单元，你就学不下去了。啊，所以你这些东西一定要赶快趁现在背哦。好，再来，立方1，2乘8，再来3乘27， 64，再来125，再来6乘6， 216， 7乘7乘7， 343， 8乘8乘8， 512， 9乘9乘9， 729，这9个要背。6乘6乘6你应该有背过。66 36 36乘以6等于216， 3个6乘起来，66 36 36乘以6等于216，背起来啊。还有5乘5乘5 125，这你也背过。对，会哈，所以这2个你一定背过啊。哎，前面你不用背啊，前面你慢慢算就好了嘛。1乘1乘1等于1， 2乘2乘2，24 42，33 9 93，44 16 16乘以4 64， 5乘5乘5有6乘6乘6。7乘7乘7， 8乘8乘8， 9乘9乘9，这个很好背，因为99，再乘以9，729，会了吗？会了吼，背起来哦。好，因为有时候题目会怎么出，注意听了，注意听哦。有个正方体，体积512，请问你边长多少？512，我问你，正方体的体积怎么算？谁教的？学校教了没？边乘边教了没？好，都教了，我教了，学校也教了。来，注意看这边啊，你没有背，你怎么知道这个边长是多少？8，会不会了？啊，所以因为你找到边长了，你才可以再去算表面积。所以呢，一面把边乘边有上下左右前后再乘以6啊。如果你没有背，你就不知道边长了啊。你不知道边长就不能边乘边找再乘以6，找上下左右6个面，懂了吗？我会讲太快，听得懂？为什么要乘以6？对，上下左右，哎，每一面都是。为什么都有杂音？为什么要乘以6？上下左右前后。那这个呢？8乘8是什么意思？是这一片正方形，懂了吗？啊，可是有1片、2片、3，有6片啊，会不会了？听得懂？啊，所以它会给你体积，你要去找边长，有了边长才能去算表面积，会不会了？啊，那我请问你了，那边长多少正方体它的体积跟表面积一样多？边长多少？边长多少？竟然它的体积跟表面积一样，算出来一样？错，1哪里？1。他说1啊，所以体积是，来表面积，哪里有一样？216呀，6乘6乘6，好，对，没错，边乘边体积，边乘6个面，边乘边，这是那个正方形面积，这个只是正方形一片的面积，可是我有上下左右前后6片啊，懂了吗？哎，可是这里是边长乘边长乘边长，这里是边乘6面，边乘边，这也是边乘6面，会不会了？可是数字都是一样的，所以算完都是，会不会了？会了哈。好，这个要背起来，因为只有6而已，没有别的了，会了哈。好，再来，这个都写完了对？好，所以来写上去，再来还有什么？
乘方还有什么要写补充？我看。啊，有，好。连乘是乘方，好。再来。好，不用了，再来。是有乘4次的吗？哎，也有啦。是什么数？那个叫4次方。哎，那个不用再背了，那个不用再背了。来看黑板，看了。以后你们会出现一个题目，它出现这样子，看这边。啊，你有意见，你讲，你现在你觉得这个是什么？你觉得这是什么？这东西到底是什么？你说。对，对，所以记起来，我再讲一次哦。如果是平起平坐在旁边，在旁边，那就是直接乘。可是它跑到上面，记起来，那个是指几个，是指下面这个东西会有100个，而且要用乘法，懂了吗？啊，所以我请问你了，来，3的7次是什么意思？报给我。停，7个，会不会了？所以我请问啊，所以呢？所以答案多少？哦，7、3、21，对吗？不是哦，所以记起来，平起平坐在旁边，我乘你，你乘我，那个才是直接乘。平起平坐直接乘。可是，在上面是指几个？听得懂吗？不可以直接乘哦，不可以乘上去哦，听得懂吗？懂吼，只能左右乘，不能乘上去，懂不懂？真的懂？懂吼。好，那我请问你，来，你试试看，答案多少？20。不是，那是多少？好，这两个乘完，再乘，对，625，会不会了？会了哈。好，再来，看这边，来，现在麻烦了，87这个数字，竟然87再87再87，一直到后面87，这里要74个，会不会？懂还是不懂？那他问你最后的什么？好，乘呢？乘完个位数给我啊。为什么不要？连计算机也会破表。算了。对，是天文数字，我不知道你这个算下来应该已经不止，那已经很夸张了，那已经20-30位数去了，20-30位数去了，对啊。好，所以注意看，开吧。来，我先出几个题目给你算。来，跟我讲，晨晨看，个位数多少？怎么那么快？你们怎么看那么快就看出来个位数是5？好，好嘛，等一下嘛。好，17乘13，再乘8。对，261。
哎，你们怎么那么快就看出来？所以我要告诉你一件事情，为什么他只问个位数？因为10位数会有进位，你看啊，你看这里的10进位，这个6是包含别人的啦。只有个位数，乘完的个位数再去乘完的个位数是不用进位的，所以它就是单独是固定的。你听有无？所以他才会问你个位，为什么不问你10位？为什么不问你100位？为什么不问你1000位？因为会有别的，会有别组，懂不懂？会有别人乘来的，懂不懂？可是个位数一定是大家的什么？一定是大家的个位数，一直乘下去，听得懂了？听得懂了啊？所以呢，看这边了，来看这边87，如果一个，我写一个是什么意思？那就是只有8，那就是87，不用只有一个而已，不用乘了。所以个位数多少？87。好，来2个87，如果我写这样子是什么意思？好，所以个位数是你不用管前面了，因为人家只问你个位数，你前面不用去算啦。会不会了？好，再来87 3个，所以是87乘87再乘多少？3。为什么会是3？对，你就是把这一串数字，这里这一串数字是几个乘完？是几个？2个。它只是多一个所以你就是把这一串数字，好举例子它前面是354，随便写了354啦，好再乘87，那我问你79，前面你管它个屁会不会了？所以这里等于个位数多少？3。好，所以这里是9，这里是3，再来，那4个呢？我这里很不想写了所以这里是1，对，会不会了？再下一个。所以这里是7，再下一个，再下一个，对，会不会了？懂还是不懂？懂好，来写算式，写在这边，87一个，那就是87。怡体，你知不知道我为什么要点点点？还不是乌鸦飞过去呢？因为前面不需要算，会吼，前面不需要算。好，3次方一行，3次方是什么意思？自己乘自己乘3次，会后连乘3次，所以答案等于最后个位数是3。好，再来，那我上面写4是什么意思？自己乘自己乘自己乘自己，对，4次，会了哈。所以个位数多少？1，会后。好，再来，要偷懒了，来，那5次呢？对，把上面那一串再乘87你的个位1，我的个位87的个位是7，所以乘起来7，会了吗？会后。来，那6次呢？对，9。好，再来7次呢？3。
8次呢？好，有没有出现2组？有没有？圈起来，哪2组？对，7931，7931圈起来。所以跟我讲一组几个？对，没错，一组4个。好，找到了，再可以算了。好啊，现在叫你乘几次？74次啊，所以第1次、第2次、第3次、第4次，4个一组，4个一组，所以你乘4次要重来了，又重来了，会不会？所以74除以4，4个一组，4个一组，所以等于18组余2，所以2就是对1、2，第2个，所以是9。算完，会了吗？难吧？真的难哦。我又没有叫你把这个乘出来，我只叫你乘个位数，怎么会难？怎么会难？找出那个规律，找出那规律不是，你要想的是，怎么会那么多个？你不会叫我真的全部乘完那么多个吧？不可能乘完那么多个。所以表示你要去找，从最少的开始去找，1个、2个、3个、4个去找规则，懂不懂？有没有在听啊？真的懂？确定会？好，真的吼。真的啦。确定吼？确定了。好，那我想一下，我还可以问你什么？来出一题。来，我只要出别的数字就好了。248乘上354乘上2，217乘上463乘上112，来跟我讲个位数多少？好快哦！好，来。他讲最快，给他讲，你怎么算的？8乘4，84乘起来是32，2这个2再乘以7，14，所以32，所以再挑2，1不要，所以2再乘以2，对，是，会了吗？会不会？所以你就一直乘，一直挑个位数去乘，会不会了？